准备好了吗？好了呀，好嘞，来吧，1、2、3、4，嘿嘿，一天没抓错了，儿子，抓那个猫抓棍啊，就抓那个，你别抓沙发，一个是败家子儿，真的是，行吧？嘿嘿，早上好啊，好吧，我看你怎么样了，在屋里面，我靠你们有病吧你们？我去这里面都没猫砂了，我把这个关上了，你就给我弄开了啊？还在里面尿了尿，怎么给你们清理啊？我这是哪上面的呀？啊？怎么把这是哪上面的？哪里的？我去，你们是真狠呐！你们是真狠呐！太狠了，真的太狠了！这上面的，关键是吧？这个就是那个猫吊床是买不到这个猫抓板的配板的，只能是买新吊床才有，没有这个配件儿，我弄得稀碎。真狠的。干啥呢？我准备尝呢。行，收拾完了就那么着吧。哎呀，我在想，到时候搬了家之后，这个猫呢，是单独给他们弄个猫屋呢，还是放在客厅呀？因为那个1楼只有一个餐厅和一个客厅，啊，2楼有2个卧室，我打算一个给狗狗，一个给猫猫，3楼我自己住。到时候再规划吧。你干嘛，小猫咪？接过来。哎呀，看会儿电视。哎呦，娃娃都掉下去了呢。啊？自己不会捡上来？可爱的，玩吧。乖的哟。乖的，我大宝宝。哎呀，歇会儿，咋了？哦，摸，就那小爪爪，那什么意思呢？又是那小爪爪又？这什么意思哟，宝宝？爪子？过来吧，来吧，老爷已经准备好了，宝宝，来吧，别欲擒故纵的啦！真的是，你看，你这。来吧，跟谁俩的？跟你妈学这一招，欲擒故纵呗就。来吧，就抓一下肚子，抓一下。咱都乖是吧？现在让老爷抓了，以前都不让抓，是吧？抓。啊，不抓了，抓烦了，开了眼。你早抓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啊？还欲擒故纵的，来，老爷吸一口来，宝宝来，吸一口。看看，你干啥呀？你又不过来，你弄那眼神干嘛呀？啊，你也看哈。看啊！这俩在这睡的呢，这父子俩整天就在这睡觉。哎，还能撑得动你俩吗？2个橘猫？哎，没事吧，宝，骗了你了是吧？把尔晴都吓到了。不是你们父子俩还真行。一上一下，这猫抓板能撑得动你们俩吗？